大家好，欢迎来到尚老师的真股市，我是主持人尚庆龄。今天是我们 Podcast 的节目的第二集。我跟你讲，我们今天的主题完全是符合最近最流行的趋势，就是找寻新贵十倍标股，也是我们这期财讯的一套专题。而且我跟你讲，今天大家有福气了，因为我们邀请到的是我们财讯半导体界的女王林苑卿女士。大家好，我是林苑卿，大家可以叫我苑卿就可以了，不是叫你什么半导体女王。对，科技界一姐，严重了。对，而且听说你有今天背负的使命来。什么使命啊？听说我们公司有一个人，当时你在采访的时候他有买到那档股票，哦，然后一直提醒你要多问一点，是不是？因为什么自己我们赶快要讲一个重点了。听说你今天采访一个是新贵的股王尹威，是，赶快跟大家讲一下，特别去高雄采访，对，有什么心得？他为什么可以当上股王？因为大家其实知道说，你可不可以透露那个，我们的好朋友他是谁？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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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对，就是呢，我们这次就是千里迢迢的去高雄采访这家公司，但之前我们有做一些功课，就是知道说它是半导体测试界面的厂商这样子，但是去了之后才发现，哦，它真的是怎么样？哪里好？是一个应该算是一个独门生意吧，在台湾，因为其实我们知道说台湾这个宝岛，就是向来就是我们的半导体产业是非常受国际间瞩目，而且我们也做到就是台湾之光嘛。那大家知道说，就是台湾半导体发展了超过30年的时间，那其实上中下游都非常的完整，但是唯独就是曾经一度就是有缺一个重要的一块拼图，就叫做半导体测试界面这一块。就是这是什么？这是什么？什么叫半导体测试界面？是，就是说当就是你知道现在台湾投资人有超过80%关心台积电，所以你今天有责任重大。好，对，就是，台积电好，这家公司会不会好？需要我自把讲完吗？对，就是大家当然知道说，就是我们有护国神山台积电嘛，对，但是就是台湾半导体产业，就除了台积电之外，就其实还是有非常多的上中下游这样子。那台积电它也扮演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它就像一个粽子头一样，因为它是晶圆代工厂，整串拉起来的话，就是一个非常完整的这个半导体的供应。那我们当然知道说，最上游的部分就是 IC 设计的这一块，再来就是说他们设计好的东西会交给台积电去做晶圆代工，然后再來就是给封测厂去做那个封装测试的这个部分。所以台积电生意好不好的话，就看他们上游的 IC 设计丢单多还是少。如果他们的丢单很少，就代表其实不景气。对，会有很多的因素，景不景气当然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指标，也是个指标。对，所以投资人也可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对，那这个跟尹威有什么关系？我觉得还挺，我没有听到重点。好，对，就是跟尹威有什么关系？这是一个，就是对，就是主持人这边有提到一个重点，就是说晶圆代工厂就是做完的这个。这个 IC 它是必须要经过一些，就是去测试它的性能啊、良率等等之类的。那尹威呢，它其实就是在中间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它就是去做这个所谓的半导体测试的一个界面这样子。我觉得大家就可能会有一个比较容易混淆的部分，我自己 Q 一下，对对对，我自己听完我就还是很混淆。对对对，就是说过去在那个上市柜公司听到比较多的，应该就是中华晶测。就是他一度是股后这样子，对，那其实而且还1000块过，是，就是我们现在看他是新贵里面就是最有这个机会的，对，是最有机会的这样。那可是他为什么会就常会跟晶测去相提并论？就是大家可能会容易混淆，就是说他们两个都是在做半导体测试界面的领域，对，但是他们两个是有区别，他们不是竞争对手。但很多人会觉得他们是竞争对手，他们两个是完全做不一样的东西。对，虽然都是测试，但是都做不一样的东西。对对对，为什么呢？因为大家知道说，中华晶测它是做 PCB 板起家的，它从中华电信出来，然后做 PCB 板起家的。PCB 最近也很红。那尹威呢？尹威呢？它就是做探针的部分，它是做半导体测试界面的探针。对，就是那个针头的那个部分。那跟中探针有没有不一样？他们会有 overlap 的地方，就是在探针头的部分，会有 overlap 的地方，但是
其实隐威它还有另外一个产品线叫做英文叫做 socket， 它就是测试座的意思，就是测试界面的意思。那它很容易会跟中华晶测去做混淆的部分是，中华晶测的部分是做半导体测试界面的载板，因为它是做 PCB 板旗下，所以它是做载板。那可是隐威呢，它是做这个测试座跟测试座上面的这个探针，是这样意思。没关系，你继续讲，我大概会。对对对，所以要跟大家去解释一下。我觉得现在已经蛮多，对，亲爱的读者、投资朋友们，是是是，好，等一下要请主持人这边来帮我们 summary，然后补充说明。反正不管怎么说，它是那个这个领域的，对对对 ，Number One。哎，对对对对对对，所以如果台湾现在目前要做半导体测试界面的话，就是他唯一只能找的就是隐威这一家公司。嗯，不能，就国外厂商也找不到。国外厂商的话是有，就是现在目前在这个测试领域的话，它是全球排名第三大的厂商。那前面的话还有其他两家公司这样子。那他比那两家还厉害，还是做不同领域？哦，对。主持人就是刚好就是 Q 我了一个非常重要的点，就是说你不用叫我主持人，你可以叫我名字。对，清理我们都还蛮熟的。请说，请说。好，就是呢，为什么他现在是全球第三大？主要就是因为隐威他这个创办人就是叫王家煌，那他就是从创立初期一直到现在，他其实就是很坚持，他只做高阶的市场。哦，对，所以他的这个营收或者是市占率的部分其实不会像之前面两家扩张的速度这么快，是因为它只供高阶市场，就是算是一个比较高毛利的部分。那前面两家呢，它其实有涵盖的这个市场，它是有高中低阶，它通吃这样，所以它的这个市占率啊或营收的部分就可以成长得很快这样子。对，所以它只做高阶的。然后现在台积电又说接到订单都是来自比较很大幅度成长，都是来自于高阶这一块。对，所以其实他们现在目前在那个高雄男子加工区的第一园区那边，就是已经找到一块地，然后呢，他们今年要开始盖新的厂办大楼。对，因为他们就是未来的这个产能规模呢，会比现在成长三倍，因为就是他们已经有大客户，非常非常大的客户，就是。有跟他们提到说，就是他们目前的产能需求是没有办法满足。非常大客户跟水果有关系吗？对。哦，那投资朋友注意哦，跟水果有关系是的大客户，是是是，已经是已经准备好就对了。对 对, 對, 對。哪一年可以完工？2022年的时候，所以今年投资朋友注意，2022年我们可以提早布局了。是是是，到时候那个厂盖好，产能会比原本。至少大三倍，其实他是有说大三到五倍，但是就是我们可以先抓一个就是比较保守的数字，大概就是大三倍这样子。对，感觉非常，所以是可以期待的，可以期，隐威是可以期待的。对，我大概讲解一下，应该是说在做测试的时候越来越高阶，但是因为物理极限，你要做那个探针就是这么细，或是这么的，要这么硬度要这么够，但是又要很精准，这个就很难。但是会做的其实不管了，如果你是载板的晶测，或是直接在晶圆上面做封测的隐位，这个难度就非常高。因为原则上做 IC 设计的那个测试针做非常的要非常精密，但是又要达到台积电的要求，你就想看这有多难。所以他们的毛利率非常高，所以之前的股价可以冲上1000块。那同样的，那当然，隐威我知道今年好像有赚，可能啊，就一般多数人的预估是有可以赚两个资本的，是。他去年就快要赚到两个资本了。对，两个资本。对，所以是相当具有爆发力的公司。对。对。所以，投资朋友可以多注意这档高价的新贵股啊。其实我觉得投资最应该说，我大概讲一下为什么我会聊到。新贵，因为最近的新贵很热，对，是从亚洲战寿司开始，亚洲战寿司上个礼拜啊，一天就飙了到1倍多，哦，对，然后那怎么没有说要叫我们买亚洲战寿司？对，好久也没买，就大家第一天就买到最高点，哦，然后你看很快的，哦，今天又回到88块，本来220，现在又回80块，
对。然后还有，其实当然除了亚洲上市公司，最近有很多挂牌公司嘛，都从新规要转上市规挂牌，都非常厉害哦。像那个，昨天办的永业哦，对对对，也是。我在这里聊一下新规好了，很多人对新规很有兴趣，想说一夜致富，想要一次就赚一倍。但是我觉得要有技巧了，因为从我聊天或者是我周边人观察的，大家很喜欢去竞拍，不是不管，因为竞拍其实是把人的工作，不是我们投资人的事情。然后投资人喜欢去申购，其实我觉得大可不必，真的，因为申购第一个你要可能。我们就举亚洲上市公司为例好了，你可能就是准备一笔钱，8万块钱去申购，然后抽签率已经很低了，对，可能千分之一、万分之一、十万分之一。与其这样子，我觉得投资朋友，我给大家一个秘招好了，真的学会这一招，终身受用。首先就是我们进去 OTC， 柜买中心市场去查，哪些有送件，有送件的。哦，正好我们这期财讯有行，赶快去买。我们这期财讯，616期，赶快去 7-11 买。有申请送件，记住，然后你就去查。送件其实也不多啦，可能就只有7-8家，或者是行情好，可能就10家，是好的公司，然后体质也不错的，你就先买。因为送件过后，他们会经过审议，然后再经过董事会，然后再经过政企局说。这家是好公司，可以挂牌了，所以他们就转上市。大概期间是3个月到半年，通常这就是黄金蜜月期，至少会赚一倍。所以投资人可以不如这样子去赚，比较快，比抽签方便得多。抽签1/1不见得抽得到，抽到也不见得赚大钱。当时可能80块去买藏寿司的时候。你以为看到200，等到真正挂牌那一天，可能又回到80，没有赚到多少钱，不如用直接进去 OTC 柜买中心去查。所以投资人可以直接用这一招，是个好方法。是，对，那学起来，你学起来，对，对，院庆，听说你还有采访另外一家也是百元等级的好公司，是，你是号称台湾对好依云股嘛，对不对？对，号称台湾亚马逊。是说呢，没有他，亚马逊也来不了台湾，也没有那么夸张，是这个意思吗？但是他的确是，就是亚马逊就是在亚洲这边布局一个非常重要的代理商，所以也可以算是就是一个左右手的一个概念这样子。对，那因为我们当然知道说 AWS 就是一个。就是世界知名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云端的平台嘛，那他们的客户也非常多，就是有很多人会在这个 AWS 这个平台上面去，就是去做很多的服务啊，或者是做很多的应用啊，或者是甚至会在上面储存资料等等。对，那可是他们通常就是如果要去使用 AWS 这样子的公司呢，他们一刚开始可能对云端的东西可能不是那么了解。越近虽然你半导体跟科技产业对的知识很渊博。但是我还是要替我们可爱的投资人问一下，好，什么是 AWS？ 什么是 AWS？ 就是 AWS， 它就是亚马逊云端运算服务公司的缩写。对，它就是亚马逊旗下的一个云端的子公司。它就是一个，反正就是在做云端服务的。对。但是就是刚刚有提到说，就是现在很多公司想要在 AWS 的平台上面，就是去做一些云端的服务，或者是在上面去做一些储存，反正就跟云相关的一些应用。可是呢，他们没有这样子云端的技术，或者是没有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他们就需要像依云股这样子的一个代理商，就是像这样的代理商，他们就是有一些技术团队啊，而且他们对。云端非常的熟悉，然后知道这个世界是知道云端是怎么样的一个运作的模式，所以他们就透过他们的 know how， 就是他们的专业的部分，去协助想要去使用 AWS 这样平台的客户，可以在最短的时间之内就上手，而且就是可以帮他们去兼职在这个 AWS 平台上面的一些服务啊，或者是一些应用，甚至一些功能这样子。对，那为什么这家公司很重要？就是刚就是我们有提到说，因为他们的技术团队就是专业非常的强，
所以呢，其实像亚马逊他们在亚太地区，如果说有一些客户想要在亚太地区这边来用 AWS 的时候，通常亚马逊就 AWS 他们会直接推荐就是伊林谷这家公司来跟他们去做一些配合这样子。你觉得那个什么亚马逊太贵的话，就直接买台湾的伊林谷就好啦，哦，是不是这个概念？对，对对对。其实我觉得我觉得你今天推荐两家公司，都让我觉得非常新贵，而且都非常主流，是因为新贵有个特质哦，我真的突然发现到，新贵就是当下最流行的公司，标最凶的公司，对比方说2014年，当时全球最流行的就是生技，所以新贵有很多，当时很多生技哇长得很凶，还有那种领先市场气氛，是，然后很多新公司创新公司在哪？你刚才讲的伊林谷好像也有这个味道，是，对，你可能上市柜，你可能真的要找到一个很纯度很高的云端公司，可能找不到，可能投资人真的很想要买的话，所以找不到亚马逊概念股，是，所以还不如直接去新柜买，是啊，而且他们好像也是打算要准备要上市了，对，投资人也有机会，对不对？对 对, 對，打算要上市，但是投资人可以准备一下，提早的布局，对，好。好的，对，那你觉得你有什么新贵的小疑惑，是，还是你最近什么股票被套牢的，都可以来问我，是，我都可以一一帮你解答。是，因为我们这是做那个新贵的这个专题啊，然后一直就是想要去让阅读者就是去了解的一个问题，就是说，新贵跟上市柜交易的这个制度比较，就是他们之间的差异到底是什么？这个可以请尚老师这边来帮我们做说明吗？我跟你讲，其实很多人喜欢新贵，就是只为了一个很多差异，我觉得没有很重要。什么有些人磕税磕什么千分之五啊，千分之三，千分之1.5啊，这个都不重要。只有一个，就是新贵没有涨跌幅限制，没有涨跌幅限制。对，买新贵就好像买，就好像买美股一样，今天100块，明天就250块。哦，对对对，是是是，就一天就暴赚。所以很多人最爱的就是这一个。主要就是觉得它可以一夕致富，对，而且这个这件事情在我们的同事就能靠新贵发达了。谁？我不能讲一个白头发的，对，跟头发卷卷的，靠了金万宁跟敏诚，但是新贵，因为怕太热，它还是会有那个熔断机制，这个要记住。我觉得有两个重点，第一个它没有涨跌幅限制，但是相对的就是暴涨暴跌。都是要注意。第二个就是，它会被熔断，太热的话，它就会启动熔断机制，可能今天就完全不能交易了。熔断机制就是它停住了，是交易，是。所以这两个要注意。其他的，我觉得新贵有几个优势，大家要注意。新贵为什么会这么飙的原因，就是因为它筹码很少，它几乎是掌控在券商手上。对，因为我们的交易不是一般上市柜的交易，是在证交所里面交易，所以是每一个散户之间的撮合。但新贵是跟券商，你是下单给券商，然后券商放货给你，所以这是很大的交易制度的差异性。对，这样你懂了吗？是，谢谢尚老师。那你还有什么问题？还有什么问题？就是，现在是自由发问时间吗？是啊。哦，因为那我们可以问一些跟新贵以外的事情吗？就是可以。对，因为大家现在其实都，就今年台股其实是非常的热络。对对对，那外资也看好了，应该是说外资也买超了很多家的公司。那我有关注到说，过去大家可能觉得比较保守看待的，像面板的，然后现在好像都变成就是炙手可热的。那所以尚老师，你会怎么看？就是像群创这样子的，你真的有用心哎，哦，对啊 ，OK， 是，对，是，基本上你看，你第一个问题又问到，市场上很关注的焦点，是，对，就是其实就是要问面板，不问群创，是是是是。告诉你，这个还是跟新贵有关系。是，我先讲一下。现在流行的是非常非常低价的公司。对。我们录影的这一天，今天美股重挫，台股也是崩盘，但是有一个族群特别强。十块钱以下。
你去打开地亚几乎都是涨停板，是因为全红是10块钱以下，群创面板股基本上是非常低价的公司，但他现在就是抓住一个题材，打入车用板子，因为他在小板子这一块是所有很大的成长目标，但是其实大家误会了一件事情，就是当初各大面板厂在 PK 的时候都买玻璃都买很大一块，但是你想想看，你要切那个小玻璃的话，这么大一块玻璃，它切小玻璃它可以切很多，所以它永远是三的，就算说它卖很卖好，但是没有意义，所以为什么当时电视喜欢买割很大一块，因为就直接卖掉了，那你要割，你想想看，你要割一个，这个要割多久？割一个小的，小的车用的面板，是，所以那个都是话题，不会赚钱的还是不会赚钱，对，是，所以如果你有的话，我不建议逢高出脱，我不建，我没有想，我没有看好整个面板产业，它不是个是有息的产业，就我刚才讲的，是，投资要往新的方向去。那另外刚就提到那个，你不如买一元股。好的，那刚有提到说就是台积电就是护国神山的这个部分嘛，其实大家有在关注说，因为美中贸易摩擦的这个部分越演越烈，所以台湾在半导体产业在国际的半导体产业的重要性就大大的提升，所以大家有时候会去想说，除了护国神山之外，台湾还有哪些半导体的股票其实是值得关注的？你不是推荐隐微吗？哦，对啊，但我就是想说，不要那么贵的，是不是？也对。就是是不是还有一些就是我们可能就是婆妈比较好入手的联电是吧？最近联电很强，是。我觉得联电是其实说真的是个不错的投资标的吗？对，不错的，因为主要原因不是说因为联电有多赚钱这些事情，或是联电可以抢到很多高阶订单，因为毕竟它已经落后台积电太多。是联电的真正关键原因点是。因为中芯半导体挂牌，它的市值太大，但中芯半导体没有比联电大，但是中芯半导体换算起来，它市值已经1兆、我现在讲的是台币，它已经1兆，但是联电换算起来，竟然比中芯半导体还少1半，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其实真的吸引蛮多国际之间的资金去涌入到联电，想说既然要这样比的话，联电照理讲应该还有个。可能过去成长的空间吗？对，可能过去太被低估。对，主要是这个原因。我觉得如果真的买不起台积电的话，可以买联电，但我还是推荐你就直接买隐微就好了。对啊，这的确是对。我们就是要推荐新贵的好公司啊。是，没错没错。新贵比较容易表。台积电可能400到500搞，搞不好搞一年。对啊，是，隐微。咻一下搞不好就2倍了，新贵选股的3个小招，对，我真的觉得导播问的问题好，新贵的选股，我跟你讲，我这20年来投资啊，看到很多人靠新贵赚大钱，但是他也不需要3招哦，他就一招就好，真的一招就好，而且那一招真的很简单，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一招，对，光靠那一招，默默，现在就已经在台中退休。你是说 OTC 的那一招吗？对，就不管，也可以用在，也可以用在证交所，就是从证交所找，或者从 OTC。但是现在比较多挂牌上市是上柜公司嘛，所以可能就是请 OTC 比较多公司啦，那可能上市柜其实通常很少见。就是我刚才讲那是第一招，就是从那边找出来谁准备要挂牌，从中介然后到。上市柜可能有半年的黄金期，通常都有1倍标股。你想想看，你去上市公司买那这么多标股，对，所以就这一招。第二招其实我觉得也蛮简单，对，你就是买有背景有靠山，有背景有靠山的，对，有背景有靠山。例如说，你好像院星你也蛮熟的，对，微影的爸爸。吉祥哦，伟创对可是他在新贵的时候就很热哦，了解，对，就从200-300直接拉到600，对，那现在但是上市贵就更好，很多人很喜欢买有富爸爸的，
因为他有一个优势，他可能本来就是富爸爸其中的一个部门，但是他把它切割出来，把最赚钱的东西切割出来，你就想想看，他把最好的东西留给投资人，那当然要买啊，对，当然会涨很多、啊，而且这不只是一家，像细创子公司身家，也是，也是赚很多，对啊，那这么多科技的好公司，你都没有介绍给大家。是，就趁这个机会好好来跟大家说一下。对，對然后、像最近，也有一家，但是可能大家对它的风评就不是很好，就是威盛的子公司，威锋。哦，对，但是大家过去可能对王雪红相当的害怕，对，总觉得，他会卖股票，但是我后来想想，我觉得这也是个谬论。那个宏达电，它也不是第一天挂牌就1000块啊，它也是从两三百块，然后涨到1300，然后才到现在等于就是一蹶不振。对啊，可是其实为什么都没有人讨论过，从200-300到1000多也是赚好几倍啊，也是很多人可以赚到钱。对啊，那为什么大家总是讨论说啊，它好烂哦，它都在1000多块卖股票，所以这个要公司下市？我觉得投资人不要这么酸你，就是只是想到那个1300，其实可以想到他还是之前是赚很多钱。是，宋老师给大家的提醒，对，小叮咛。对，哎，我刚才只有讲两招，对，还没有，你刚刚就讲一招啊？哪有？还有哦，还有第二招就是富爸爸。对，还有一招，还有一招，对，还有一招。我觉得这一招蛮及时的，就是要买那个很流行的。其实我刚刚我们两个也有讨论过，就是要买新的新创。流行的，所以像亚洲藏寿司这种，可能它的爆发性就没那么强。是，对。那如果它是一家很科技感很强的，那叫什么创新公司？对啊，创新公司它可能就会很有爆发力。但是它如果是什么亚洲藏寿司，你知道还有一家公司是麦味登吗？就是亚洲藏寿司在大涨的时候，麦味登的子公司母公司叫做阳晴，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因为可能跟麦味登没有任何关系。其实他那天也有大涨，但是其实我觉得那个可能都是瞬间的啦，不是一个很大波段。是，要买是尽量买很新创的。2014年我刚才讲的是生技，然后之前可能没有人听过太阳能啦，所以太阳能那时候飙起来也非常在2006-2007年非常惊人，对，那现此时此刻呢，就是半导体云端这些，对，可以多留意。学会了吗？是，我有做笔记。没有做笔记。对，好的。八方云集，那可能离挂牌还有好一阵子。对，说到八方云集，我还不如先聊，大家可能投资人最近最热门的新贵一定是范德永业。我觉得投资人真的很奥妙。范德永业在新贵一度涨了400，然后竞拍好像22万的人跑去竞拍，所以锁了很多钱。我觉得不是范德永业在生产 BMW 或者他生产拖鞋，他是代理商。因为投资人可能要搞清楚他的那个成长力道，再决定觉得400块，你觉得你买得下去吗？所以我还是要提醒大家，就是你还是真的要了解那个产业有没有爆发力、成长性，再决定说它值不值得你去竞拍，或是值不值得你去投资。所以，八方云集的话，你们就当做那个我们平常的中餐就好了。投资就不见得一定要投资这家公司，对的。今天还没有问题，感谢大家今天的收听，我是主持人尚庆玲，也谢谢今天的特别来宾苑青，谢谢大家。如果大家还有什么想要听我们的内容，或是有其他疑问的话，也欢迎留言给我哦，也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次见，拜拜。